展的时期，11、12号之后才能打。那么万一就本来韩服就能故意搞我们这些主播的，他就搞这种 ID， 你排到他，你都不用说，你只要他的 ID 在你直播间露了一下，直播就没了，就拜拜。明白了吗？是这样子的，所以说这几天很敏感，所以说官方让我们主播也不要打韩服了，就打国服，不要打，不能打。这他妈直播间待会直接就人都没了，凉了都。好吧，懂我意思了吧？就不明说是为什么了，你们应该都能理解了。等12号之后可以打，到11号之前好像都会有风险啊，有风险。能不能上个套路啊？凡人的恐惧，全军出击。空半暴女小戴，有鸡哥的 Q 呢，鸡哥。哎呀，我是极乐世界的烈焰之手，你们会输的。啥都没捞到。一发一闪送你回家。承认自己有极限是失败。好玩好玩，爱玩孤独的大公狗。哎，空半是吧？空半装小袋。哪个去的？黑色玫瑰。有没有说法？我想办一办他们。哦，有眼吗？鸡哥，一摸 A E A Q Q， 帅，爽。好玩，好玩，爱玩。是不是放眼了呀？鸡哥，算了，鸡哥太明显了。没打赢啊！哎呦，很细啊！你还要贪是吧？那对不起了，你去死吧！没双招了，怎么这么贪呢你啊？拜拜。吃个炮车先，我的力量轰如雷，暴女该防我们上野区的。不得不得。神他妈顾的顾的，
不动摇。不得。想勾引他的。真正的胜者懂得何时出手。兄弟，不亏啊，不亏。不亏啊，不亏，可以接受。嗯，不错不错不错，这不是很赚吗？完全不亏啊，豹女还多加个扫盲，多个助攻的。上去野怪控几个小虫子吧，卡玛也不亏啊，卡玛也不亏的，卡玛这都没说话，还是第一组、啊、这豹女不像小戴啊，那他空半干嘛呢？哎呦，不像小戴，他玩了手空半，装了手小戴。哇，11刀打47刀，这个剑姬倒是很像小的。胜利是我灵魂烈焰的柴薪。他肯定要。不急，兄弟们。石头人呐、啊，头头。没事没事，这把我会出手，好吧，我来出手，我来出手。An enemy has been slain. 嗯？在下，说了啥时候到6啊？我再帮他一波吧。头哥，多久升6啊？在你头上拉粑粑，他这剑技好装，装什么呀？他在，要装什么？剑姬还跟我打字，杀彻大悟者唯我独存。舒服了，舒服了，兄弟，继续抓剑姬。继续继续，哎，石头怎么没闪没大啊？石头人，
那闪现和大招呢？我来了。嗯，有眼。Q 一下堵他后路。怎么玩？哎呦！群雄逐鹿，调戏一下你。哎呦！不简单，这石头人。什么意思啊？你猛错地方。哦，有说法，有说法。用眼来迷惑他，迷惑一下对手。哦，豹女来了。我猛不猛，兄弟们？怎么每次都是红牌啊？他对红牌情有独钟啊！真是。他们将无敌。卡牌，每一波都是红牌，他没切过黄牌，你知道吗？每一次抓他都是一张红牌丢出来。一切都将化为尘土。嗯，你的位置是给我的重点。继续帮我石头人。哎，头头，我的小石头。哈萨克。谁人能与我盲僧一战？下回线，我要挑战神威的极限。鸡哥，这个潘潘有没有说法？算了吧，算了算了算了，潘潘有风险。这什么的顶尖分段，这绑地的好，马家家初恋的好。嘿嘿，呜呼，好帅呀！
还被带。为什么要害我打字啊？开挂吧，要么侮辱我是吧？勾引我打字这个人。真难受啊！修行必有试炼。拉粑粑，拉粑粑，操作一下拉粑粑。哎呦，哎，挺有意思。炸鱼可耻，说的太对了！赶紧发个邮件给英雄联盟，让这些主播他妈都给我他妈打高分段，天天搁那虐菜，说的太对了。说的对，兄弟，赶紧把他们全举报了，天天搞那虐菜虐菜，搞得我排队的时候都没有主播看，是不是？兄弟说的对，举报一下吧。都搞那虐菜。压力大不大？我白叫了，这接近是我儿子，忘了。来个引魔刀吧。他不给我有什么办法？他不给他就是我儿子，他给我就是他儿子，合理的。还想打个五杀呀？还敢拆我们眼？难不难受？压力大不大？压力大不大？
呜、哦！我洞悉一切。哎，我拿 buff 呢，被豹女吃了。看我操作，兄弟们！对不起。兄弟们需要点评完的可以加右上角的微信，好吧？这个14760，这个有小姐姐也有猛男，有需要点评完的都可以加一加。找人上分啊，找人一起开黑，找小姐姐玩游戏都可以去加一下这个微信啊，小姐姐多得很。隔挡了3000多伤害，打完有没有水友想双排啊？啊，带个水友上两分吧。啊，有没有水友想上分的？直接串糖葫芦。反正帮榜一打，顺便可以带一个。黑色玫瑰的这个区，黑色玫瑰，黑色玫瑰。黑色玫瑰搞个白银的就可以了。黑色玫瑰白银的水友有没有？搞个白银水友。你的恐惧是开胃菜。起码得能双排的号啊，你说你大师排不了啊。不得。对不对？太勇了。